这大花瓣开完了以后，什么时候盛开？开了以后是什么样的花啊？等着姐姐过一个月。看，给我们留下一点点窄窄的走路的，走山路，以前都是干的。No wonder they call them a golden state.我看那个花在风中摇曳，特别灵动。这大花瓣开完了以后，什么时候盛开？开了以后是什么样的花啊？等着姐姐过一个月。